找我？你去一趟年级办公室，主任找你，现在去。来了。有多一般？正常发挥，大概也就那样。回去好好揣摩。谢谢。穿越这种事也没多痛快。新手任务已发布，我这是穿越附赠精神病套餐了，你还挺看得起我。新手任务已发布，那我为什么要拼命？那我就不内耗了。这什么鬼卷子啊？这是给高中生做的，这不像给高中生做的。第3题勉强成了。我成绩一般，可有些门槛。宿主准备放弃，不放弃你教我。系统不提供直接解答。主任为什么给我这个？这不像帮扶，为什么是这个转换？这一步的前提是什么？原来是这样。如果从这里倒回去给答案，是想看我拿到答案之后能不能自己把路走回来。什么意思？又来这套？这不是让我作弊过关，是看我有没有资格开另一扇门。系统，如果我最后考不上北清，你真不惩罚？做不做，怎么做，全看我自己。那我懂了，既然失败没有代价，我何必逼死自己？比预计来得更早，说明回溯没出错，确实在这个节点重新醒了。心性如何？敏感，抗压一般，自我预期偏低，有明显摆烂倾向。面对异常信息未失控，暂时不用。试卷已经递到他手里，系统也完成绑定。接下来先看他自己会不会迈出那一步，那后面的路再宽也没用。后面的路国家替他铺。也许我没有自己以为的那么差，今发生的一切绝不是巧合。只要不把自己放上赌桌，系统，银河共享系统，系统不持有情绪意义上的希望，那最好睡觉，明天再说。你想说什么？直接说。我怀疑他经历过某种意义上的未来挫败，你这个说法太像玄学。本来就不在常规范畴，而且我没说结论，我只说画像。被突然搭回起点以后，不愿意再把自己全压。如果这个判断接近真实，整个任务逻辑都要改写。这补课不是提分，而是怎么让一个对未来已经失去期待的少年重新相信自己值得赢一次。难怪常规方案都像打在棉花上。项目已经启动，而真正的战斗直到此刻才算刚刚开始。保留，但优先级调整。熬过去就行。就在他迈出校门的这一刻，已经真正开始收束。为了他，重建一级绝密机构。我知道你们在想什么，荒诞。但从命令级别看，这件事没有任何讨论它是否荒诞的空间，只有3件事：国家投入资源；第二，所有协助必须严格在法律、制度与高考公平边界内进行，把一场高考做成可建模、可执行的工程。诸位，我们没有试错成本。但国家可以确保不该压在他身上的我一样都别压。在这一刻，一场表面围绕高考，实则牵动国运的绝密工程正式启动。合法可调取的一切资料正在被迅速拼接成目标少年的人生模型。眼镜男，复读中学近8次大型模拟考试交叉对比完毕。说，如果完整作答且维持物理数学正常水准，总分具备冲击北清县的可能。
他有明显的弃答习惯，尤其在不计入核心排名的考试里。给出了相似却模糊的定义，脑子非常够用，但不上进，像总差最后一口气。也最容易误判的词。曹组，您的意思是，他不是单纯摆烂？继续展开其他维度。脖子问题不会只卡1年2年，是能卡死人一代人的。太多重复的流程，所以懒得再对他投入情绪。把他近3年所有竞赛报名记录调出来，已经在路上。不是学不会，也不是没人给过机会。那他到底在躲什么？不是躲考试，他像是在躲再赢一次这件事本身。还是这么出？最忌讳的不是分数低，是他的状态不可控。具体，信息层护航，挑衅也要管。高3最后一周，情绪波动比一套卷子更致命。我们不动人，不动规则，这也是最难的一层。讲梦想没用，灌鸡汤也没用。他比同龄人更清楚，努力不一定有回报，所以他干脆选择少投入，只让他算账。什么意思？面子。是一个他未来一定会后悔的机会，让他重新觉得赢值得。我赞同，但前提是我们得先找到他真正相信什么。第一，不碰高考红线，谁敢碰，谁滚出龙心。第二，工程化推进。尤其后排那位，别以为卷子举高一点我就看不见你在睡。老师，我没睡。代词只带前文转折后的主语。A 和 D 错位，这个人平时像条晒太阳的咸鱼。前世我也不是没拼过。还是看着那些原本以为能改变的东西，为什么非要跑得满身是血？这只是一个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北考早晨，他并不知道自己随口答出的那道题，周一航具备冲击北清的能力，但其核心障碍并非学历。而是对未来的信任崩塌。你们看这几处，这些东西单拎出来都能解释成早熟、悲观、性格古怪。结论先说。蓝白校服少年目前裸分预估勉强1本，上浮空间存在，但在常规高考路径内冲击北清概率极低。但这不是重点。是习惯在最关键的位置主动撤一步。也就是说，他不是分不够，是根本没把自己往那条线推。能及格就不往优秀去，优秀就不往顶尖去，能赢一点就绝不全力赢。像一个人提前算过账，如果我本来就没尽全力，那最后输了就不算真正输。继续。测试卷他做完了2题，第一题借助背页答案完成逆推，系统记录显示共享适配度提升，把答案反推成能力的习惯。他真能顺着缝把门撬开。问题是，这小子现在最擅长的就是看见门也装没看见。够，我们得让他在规则之内，没办法再装这只是一次普通考试。
我反对。调动这么多系统，这么多资源，最后是为了给一个高3学生铺特招。但说实话，我看不懂。聪明、疲惫、嘴硬，还有不肯使劲，这样的人，全国没有1万也有8000，凭什么是他？短发黑衣女，你搞错了一件事。请指正。信部门不是为了寻找值不值得帮的人才存在，龙信部门存在的前提就是校服少年值得帮。可我们连证据都没有。最高级别命令本身就是证据。那也不代表我们要像保姆一样围着他转。我们不是保姆，目标对象恰好是个一边犯困一边能把难题拆开的高3生，仅此而已。校服少年最大的问题并不是能力不足，他的问题是总想给自己留退路，推进速度会快得超过很多所谓的勤奋型天才。所以你们想怎么做？违规特招，不碰红线，是建立一个只有他能咬住，但前提是他自己必须先展现能力的窗口。这条大路，但门不是白开的。同时约教育部长，我要今天上午见到人。这么快？争论出共识。既然国家决定替他铺路，那就铺得再精确一点。至于他走不走，让他自己选。他今年18，是。你们想让我批准什么？是希望在现有制度允许的框架内增加一道额外识别机制。说白一点，在某一类高阶物理推演能力上展现出远超同龄人的特征，特殊人才评估通道。眼前单独增开正式通道，程序来不及，而且只要动作太明显，就会破坏公平认知。不是要大张旗鼓开门，而想在不破坏公平的门的人一次伸手的机会。如果这个孩子真有你们判断的潜质，北清愿意接。抬进来的学生，这是同样的底线。他的强项锁定在物理，物理与建模思维最突出，物理更像他的直觉出口。不能动，任何影响统一考试公平性的东西都不能碰。但是，考卷的正式答题部分结束后，以副业形式自愿能力评估样题，理论上可以操作。附加题不影响统考评分，只作为后续专项评估参考。但某个人如果真的够得上，就看他自己能不能把它做出来。不是为答案，是把门安在他必经的墙上。题我来出，不要奥赛式炫技，不要偏怪题，推演结构、抽象建模和逆向拆解。如果他真是你们要找的人，3道题足够看出来。多谢，只做2件事。守规则，给人才留缝，让卷子回答。这题如果给普通尖子生做，大概会骂人。那正好，看他会不会骂。他大概率先骂。再做。
一整套国家机器费尽精密算力，一个嘴硬的小子，数量严格控制。这3道题不是送谁过关，是看谁配进门。从这一刻起，托举不再只是观察，而是正式落进现实。进。同志，已经定了，流程全部合规备案，知情范围仅限必要人员。你负责把卷子以正常辅导材料的名义交到周一航手里，重点不是给他看，重点是让他做。如果他不做呢，那就制造一个他懒得拒绝又不至于起疑的情境。还有一条，不能留下纸面外泄口，不能对蓝西装中年本人解释来源。如果他能看见那3道题，后面会有人接。龙芯部门不会怪学校，但会重新评估这里每一个环节的可靠性。别把他当成需要哄着走的普通学生，他比你们想的敏感，推得太硬，他会退。这孩子到底什么来头？但我现在知道一件事，他后面那条路确实不止高考这一条。主任，明天物理晚练把这套加进去。这题会不会太难了？对大多数人是。你不用问为什么。别让那个学生提前交卷。万一呢？后面的3道题也看完，不是看完，是尽量做。这不像常规提分卷，倒像是专门给某种脑子打的。卷面投放进入执行阶段，越来越像盯一个怕写作业的亲戚家小孩。国运级亲戚。题得确保他那种来都来了，顺手做一下也不亏的劲儿被题勾出来。这任务是真细。听说今晚物理加练，老师临时换的。最后冲刺加卷哎！我知道，临时加练这事儿和下雨前天会阴一个道理。既然躲不掉，惊讶也没用。有余力的可以尝试，不强求。高考卷上任何一页都可能藏着你们没见过的东西。又来。行，这是非得让我看见不可了。不是硬塞，也不是喂饭。你不是说无所谓吗？敢不敢真不做？不是把人抬起来。
进去了，看他接不接。今晚只是多了一张卷子，可对无数双在暗处注视着他的眼睛来说，门已经推开了。频繁看中，也不会在某一题上露出明显焦躁。那我比你们多一点，你等着。真正决定输赢的，从来不是摆在眼前的那场考试。该来便来。见过，不是像，是见过。这不像给尖子生炫分的，更像在问我见没见过更大的问题。太懂我了，懂到不像出题，像点名。只是把一扇门安静地装在墙上。都做到这一步了，那我也看看你们到底想知道什么。可这3道题不一样，他们像在说，你不是一个人在撞墙。知道怎么更快，只是没全漏。我知道你们在看，到底为什么压我？信息拼完了，目标已达。看到难题会先解，他看到这3题，先判断谁在出手。第2题采取逆推链，故意保留一层高中范式外壳。这小子，而且他知道自己在被看。他更像一个从未来某段失利轨迹里退回来的幸存者。他为什么会这么做？他已经在反向观察我们，那就让他看，但只让他看到规则内的部分。不，更准确一点，是国家在确认自己该不该把未来的一部分压在这个高3生身上。最后那几道你写完没？写了，顺手写了点。航哥呢？出来说句话。你就1点不估分？已经考完了，再估也不会多1分。这不是在选会做题的人，差一点刚被半个西瓜撑死。出去玩不？境外海边便宜，放飞自我。高考完不浪一波，对不起青春。放在别人身上只是放松，如果背后那张网真的铺开了，还行。他过了1本线，而且比预估还高一点。知道哪条路直，只是知道不等于还想再走一次。查了，稳了。我跟你说个事儿，你别挂电话。说。而且不是一般的特招。我原以为门后的人
只是顺手碰了碰那扇门。冷得让人第一次认真意识到，未来真的和前世不一样。因为这一次盯上他的不只是命运，还有国家。北京特招黑发少年的消息已经在沪都滚了不止一轮，热度还没退，新的风声又冒了出来。不够格，单一个教育系统也未必敢这么伸手。既然看准了我，又在规则里给我留了一道门。终于来了。麻烦先确认一下收件人信息。请问是本人吗？方便拍一下签收过程吗？阿姨，您现在是什么心情？网上都在说你是靠附加题被北青看中的，这次提前送达，是不是说明消息彻底坐实了？像是早就准备好，只等这一刻落地。这不是送件，应该是。东西都送到手里了，还应该？你现在特别激动吧？可以给更头展示一下通知书吗？东西送到了，后面的动作也已经开始了。你答那几道附加题的时候，到底在想什么？我的意思是，你为什么会做？会就做了。所以你是提前接触过类似题型吗？我们只是好奇。有人出的挺认真，不像随便加上去凑热闹的。像给学有余力的人找点事儿做。考都考完了，还非让他再做一遍不成？最后几个问题，最后几个也是问题。北青这次提前发通知书，你自己意外吗？比多还意外。真正的动作正在这片热闹背后发生。不只是分数，那不然呢？看重的是你的特殊能力。总不能是看中我长得帅。还行，主要是流程做得挺全。有人进去过。开门以后，记者堵门，送件人交付，问题一层层往附加题上移，目标明确，收尾完整。这是设计好的最后一步。快出来看看，真是北青。还有谁进来过吗？没有吧？哦，门口人挺多，我也没细看。怎么了？丢东西了？可能是我记错了。真没丢，要不要我去问问楼下有没有监控？丢的东西不重要。再是评估，再是特招，原来真能做到这一步。检测到阶段任务完成，任务已怎？协助宿主考入北青，完成正式交付。当前状态已完成。发放任务奖令，现金200万元。发放任务奖励1级智慧之光，奖励已到账，请宿主查收。而是送到手里。真正能让人摔下来的，往往不是大风浪，
是最后那一寸看似不起眼的空隙。原来你们不是想看我能不能赢，你们是在告诉我，这一局我可以不用一个人打。行啊。听说那家儿子的北清通经书今天送到了。记者都上门了。是啊，真替他们高兴。操盘的人懂规则，懂边界，懂人心，也懂怎么在不惊动任何人的情况下把事儿做得分毫不差，而是能在规则网格之间安静替你开门的人。既然你们都扑到这儿了，那后面的路我也该认真走了。还是看不进去。前世那些项目卡死、方案被封的时候，我早就知道，不是明白就有用。一会儿开机。有事？北清那边可能会来人，说是要补正式流程，具体时间没定，但学校这边要配合。你是不是早就知道，自己不只能考这样？不是装，只是懒得让自己太当真。今天别乱跑。还有，专项评估编码核验通过，签发链路 B 团，封装专员已出发，预计2小时后落户，已对接校方，校内送达环境可控，围观面不会扩大。北清专员亲送，学校配合接收，家长同步在场。图纸时不是试探，不是怀疑，而是压不住的震动。他们知道，那堵卡了华夏太久的墙，终于有机会被先砸出裂缝。人也要落地，明白？上掉下来的运气，让他看见规则是怎么认真接住他的。开始怀疑了。怎么说？一直在反向判断我们是什么态度。如果宋达做的太急、太生硬，他会本能的后退。不是逼，是接。片技术突破，经济数据更新，关注股市变化，国际贸易影响，出口数据下降，科技领域芯片需求持续增长。什么时候？不知道，你到底在哪儿？我也不知道。那也不能一点反应没有。我不是没反应。没骂过，可每次看到他那副就这样吧的样子，到最后都只剩心疼。这孩子这辈子都不会真正对什么东西伸手。那就等，真是你的跑不了。
周老师，校长让你马上过去。这不像普通招生办来送个文件，更像一场被打磨到每个细节都不能出错的交接。那个学生带过来，不要提前在班里扩散，也别弄得像表彰大会。明白。校长，北清到底是多重视？重视到我都觉得像是在见证什么。他的成绩单不是月考名次，不管考得好坏。你出来！现在目标学生目前在校，情绪稳定，家长预计20分钟到达。确认不公开。确认，只做必要见证，不扩大围观。好，普通意义上的录取通知，是把一个人的未来正式从可能交到已确认。请过来一下。也不是谁临时起意给我的好运。那重量不是纸，不是印章，不是校徽，是未来第一次有了明确触感。拿稳。这一刻，所有人都知道，一条从考场附加页铺到现实门口的路，终于真正闭环。这一次不一样。我一直以为是自己懒得争，直到现在我才明白，有点东西。下次任务什么时候发？下轮任务发班实施7天后，请宿主做好准备。行，知道了。
200万刚到账的，这个时间点，这笔钱太扎眼。数据流稳定，系统运行正常，准备执行下一步操作。十几年社区小超市，过往最高月流水也才17万，父母都是普通个体户，没有任何海外关系，这笔钱来历肯定有问题。层调查显示，资金来源完全合法，是海外股票账户的平仓收益。名下的海外股票账户3年前就已经走完全部流程，正式注销了，连银行留存的记录都清得干干净净。交易链路每一步都完美的像提前写好的剧本，没有任何异常操作痕迹，越是完美反而越反常，不可能一点操作痕迹都留不下。这更像是有人提前把所有可能被查到的漏洞全补上了。这小子背后的水比我们想的还深，两项是某种我们目前还无法解释的规则在主动向他倾侧，他是正在成型的国家级变量。等他真正成长起来，万一被境外势力先接触，损失不可估量。你有什么想法？先从周家入手。家的小超市最近在申请扩张执照，卡在消防审批上。他妈妈的慢性病医保报销比例不要搞特殊，就按正常政策行。批准，按你说的办，全程不要暴露我们的存在，观察为主，扶持为辅。估计还不知道，他就跑了个步问了句任务。我们这边已经把他家未来半年的便利都安排好了，7天后他还能给我们带来什么惊喜？得想个既合理又能真正帮到周家的办法，让他们家底子厚起来。如果走正规征收程序，不但合理合法，还能一次性解决他们家的资金问题。这边启动征收，外人也挑不出毛病。可以，我来联系国土局，把这件事往前推。喂，是我，计划有变，我们需要立刻行动，把大家都召集起来。但周家超市后续也得抬一抬营业额，附近几个单位食堂、后勤、日常采购都可以想办法导流，还可以签长期供货合作。只要订单稳定，超市的流水会比以前好看很多。国土那边答应先核实流程，尽快给周家发通知。喂，哪位？您好，请问是周先生吗？这里是国土局，通知您一件关于土地征收的事。什么征收？你打错了吧？你这骗子也太敢编了吧！3000万！谁啊？骗子，还赔3000万？现在骗子都这么敢说了？你先接，别急着挂。喂，查查。老周，这号码真是国土局的？真的？你再问问，别漏了什么。同志，那我们什么时候过去？好，我们知道了。今天这是怎么了？请问两位老板在吗？在。您买点什么？我不是来领买东西的，我是附近时贸单位的主管，
想和你们谈一份长期合作合同。合作合同？米面粮油、饮料、水果、日用品都需要固定供应，如果价格合适，我们可以长期合作。这是真的吗？当然是真的，你们可以先看看条款，没问题的话，今天就能签。灰衣男人真是合作合同，还是长期的。这是补偿方案和手续流程，你们可以先看一下。老周，是真的。真是3000万！谢谢同志。爸妈，怎么了？儿子，咱家要翻身了，咱家那块地被征收了。补偿款3000万是真的，一分不少。超市今天签了好几份合作合同，以后生意稳了，不愁没钱赚。这么突然，1天之内全都变了。3万块，你拿着，出去玩。也该让你松快松快。那这卡我先收着，不过你们也别太累，超市的事儿慢慢来。斗志劲儿！今天晚上我多炒2个菜，咱们一家好好庆祝庆祝。命运有时并不会提前敲门。知道了。生活费、研究生的钱，以后结婚的钱，挺好，省事了。不是让你们偏太多，是让他少走弯路，但也别让他吃亏。电脑还是先办手机卡，都要做预案。做。但没人笑得出来，这少年背后那只无形的手。别省钱，看到合适的就买。真巧。同学，办卡还是开通网银？都办。顺便问一下，学生转账限额怎么设置比较方便？开电子账户联动，后面交学费、领奖助都方便。这个套餐正好有学生免年费优惠，我给你按最合适那档办。行。挺巧，你这孩子一看就是准大学生，给你按成本边上走，零头我抹了。运气好成这样也行。你是白 T 少年同学吧？我是。你材料很齐，很多项目其实线上就能补。你先填这一页，我带你去2楼，今天能一次办完。底子很扎实，北青这边你算是提前锁定重点培养对象了。银行网点办理时长9分40秒，上午10点06分，在营业厅成功办理学生套餐，获得附加优惠1项。系统延迟关闭活动入口，逻辑成立。会不会说的太刻意？公开通知在先，口头提醒在后，不构成异常倾斜。有这么明显？不是明显，是这孩子太敏锐。
不用，学校资源线按原计划推进，家庭线注意降温，别让周家忙出问题。世界对他好的太离谱。你们家最近运气真好啊！您几位聊着，说后面还要继续谈合作，咱家这日子是真往上走了。嗯。日子都这么省事，那我还真不介意多接几个。那我就看看你们能省事到哪一步。别人越怕麻烦都攒起来，我不是摆烂，我是在做实验。快吃，今天不是还要去弄学校那些事儿吗？能今天办的都办了，别拖。嗯，今天弄。看了。缺什么没有？忘了。临到办手续反而糊涂了。是故意。白跑再说。有事给家里打电话。知道了。好像已经开始学会替我抢答了。今天我打算再多出几道题。来的正好。文件带来了吗？还没确认吗？忘了。这个时间，普通宿舍应该差不多满了。咦，还真有一个空位。离教学区近，离食堂也不远，条件算挺好。专项培养计划，理由够漂亮。再晚可能就没了。索吧。太体贴了，体贴的不像命运，像人。你家庭情况如果要走补助和绿色通道，现在也能一起看。情况补充证明没带。好像是。你这种情况可以走另一项公开替代条款。替代？谢谢老师。正常政策，别紧张。又少跑一趟，而且少的这么自然。资助政策库已更新，收到，实施轨迹同步中。宿舍系统就绪。东九楼302，解释口径为专项计划名额调动，调动记录已补完，关联轨迹真实，可追溯，且公开有效。导师线呢？只给他一个合理入口。部长，我现在越来越觉得他根本不是在享受便利。既然他想测，那就别慌，控制边界，别过线，让他顺，但不能顺得像神迹。预期，记得去 A 楼找负责老师核一下纸质意向，不然系统虽然过了，后面还得补。谢谢。这个世界今天已经替我做了3次题。黑发少年同学，老师好。底子不错吧？还行。我这边有个新生基础项目，门槛不高，但适合有底子的孩子先熟悉实验室节奏。很多人想进，还得看缘分。不急，截止前交就行。以前是我给世界做题，现在像是世界在抢着给我递标准答案。如果前面的顺利还能说是提前铺路，那这一回我就看看你们能不能跟上。同学，有事，校园卡和后勤登记要去哪儿确认？去后勤楼1楼。好了，去宿舍报到时直接拿这个。你今天赶得巧，不然平时得多跑1个楼。是挺巧。这已经不是提前替我铺路，这是我拐了弯，路也跟着拐了过来，说明背后那只手不是在固定节点替我开门，而是在看着我，跟着我，随时准备把门挪到我脚边。这已经不是提前买点能解释的程度。
部长，我们是不是有点太配合他了？继续配合，继续观察，但记住一点，从现在开始，手续顺利吗？还行，宿舍定了。定了。我就说我儿子办事稳。材料一次，竞赛一次，导师一次，改路一次。不是一时兴起，也不是简单照顾，把我人生里那些最烦人的小石子一颗颗提前捡走，对方没越前行把我往哪条路上推。既然你们这么会铺路，那我就看看你们到底图我什么。他不再只是被人照看的对象。扩大，还有你妈这边。你先歇会儿吧，人都快兴奋成陀螺了。哎，城东，城东，去那么远干什么？旧书市场，新书太贵，能淘就淘，该买新的就买新的，别老给自己省。如果他盯着的不是结果，而是过程，那就有意思了。还有，别又中午随便对付一口。明天我把车借来送你。他像是终于接受了这份突然而来的省心，真正的试探从这几句最随意的话开始。城东旧书市场，空间不大，但有3家二手教材摊位。摊主恰好今天刚收了一批北清相关书单，价格偏低，但不离谱。比如他去了以后，文具店正好做开学季满减。再比如公交转乘时间压一压。你有更好的办法？我只是越来越觉得我们像在养一只很难伺候的猫。别弄得太精致。他已经察觉异常，明天所有补位都在收半寸，让运气看起来像运气，不是安排。明白。照顾也一样。在资料，你怎么知道？这不一看就是准大学生嘛。好了，我今天早上刚收来一批，正好有高数、物理竞赛和算法入门，里头还有一本北清老师编的辅导讲义，外面都不好找。书确实不错，版本不算新，却也不旧。多少钱？先看看别家。好，下次再来。只静态安排。今天到这里已经够了。这一脚算是彻底踩偏了那张预设好的地图。他离开旧书市场了。有9分26秒，接触1号摊主后离开。现在上了出租车，先做交通与消费环境兜底，不要硬插入，不要制造突兀接触。不是，是已经开始了。跟，但别急着赢。什么意思？他第一脚是在看有没有人铺路。第二脚才是在量我们的反应速度，就是为了证明我们能跟上，露出太多痕迹。可要是跟不上，他也一样能看出来。比如，省麻烦，省情绪，而且还得追得若无其事。同学，看看鞋还是包？都不急，随便看看。这款最近卖的挺好，学生打球、跑步都能用。结吧。算了，袜子不要了，预算超了点。不是开学季满减吗？2件能再减20，还真有。那正好够了，同学，你这单合下来和刚才差不多。行，那一起吧。第一次在城东向预设，第二次在西陵路向实时补位，再往下就该试试反应的极限了。他又拿预算做测试了，主动放弃非刚需商品，观察环境是否自动递出台阶，结果触发了满减。我是在说，他已经开始摸我们的逻辑了。从现在开始，缩短给便利再少一点，让环境自己说话。他接下来大概率还会再试一次，而且不是试有没有优惠，故意慢半拍，可以慢。但不能乱，更像是他在用自己的选择反过来校准我们。
坐，随便看。眼神倒挺沉，像读书很厉害的那种。这2本怎么卖？旧书按标价7折，今天复印机也刚修好，能用。那顺便复印吧。北青啊，厉害！不是预设路线上的点，不是大商场，可便利依旧到了，甚至来得不慌不忙。我这边1块钱硬币不够找了，你等等。正好，又是正好。那只手不是提前替我准备礼物，替现实做微调，路就往哪边顺。随便转了转，买了2本书。快进来吧。供货时间、进货量都得重新算。你爸现在有点钱了。从昨晚之前，我只是默认这份便利存在。既然这么想让我省事，那就继续吧。确认了，他不是偶然起意。而且已经拿到结论了。他刚才是不是在给我们下一轮题目？调整评估等级，调到多少？再提1级。他愿意先按规则玩，既然如此，那我们也得接得住。同步全系统，收到。他也开始试着决定路往哪里铺。明天我去趟学校服务点，有个新生卡激活的事，好像还能顺便领材料。还有什么没弄完？零碎事，看看球鞋，总得买双能穿的。别总想着省，想买就买。再看吧，真看上了再说。中午回来吃还是外头解决？再说吧，就看情况。你这孩子去哪儿都跟没计划一样。先去学校服务点，再去城北。要是懒得逛，可能就直接回来了。学校那些事儿处理干净，省得开学手忙脚乱。先给你们一条线，半真半假，够你们铺，也够我拆。直接把路线说出来了，说出来不等于真走，只做轻微顺滑处理，别像上次那样一眼看出是未答案。不主动送东西，只消除卡点，提示可见度提高，交通换乘损耗降低。我们现在像不像在给一个大学新生做用户体验优化？像不像不重要，重要的是他明天会不会继续试。那就按他会试来准备，记住3点：1. 给路不给痕；第2，跟得上不抢答。他已经开始研究我们了，明天谁漏的太多，谁自己写检讨。会不会故意不踩上去？这位同学，你们这边还能激活新生卡，办理入学手续？能，你来一趟就能都办掉。那挺省事儿。对，不用你再跑行政楼。行。好了，今天你赶得巧，不然后勤那边还得排一阵。真的，你这运气不错。提前铺路。有个表格好像还缺，你要不多的话，直接这边打就行。这条线你们确实接住了，那接下来我不走了。河西旧街不是主商圈那块，往后绕一。你确定？这大热天过去也没什么可逛的。临时想起来有家小店。行。说明你们不是在跟着我去城北了吗？没有，河西旧街。切河西周边，先扫生活类节点，来得及吗？来不及也得跟，但别慌。他现在试的不只是我们能不能跟上，他还在试我们慌不慌。同学，打印还是买东西？能打照片？可以啊，后面有快照机，正好没人，你现在拍，10分钟能出。
系统能换背景和领口，学生办入学的我们最近做的多，那拍吧。效果不错。你要是顺便复印材料，今天打印复印一起有个学生打包价，能便宜几块。那一起吧。只复印材料，都拍了，不拿有点可惜吧？预算不太够。表现不贴也行。你上次参加那个学生季活动的返券到了，还真能抵。同学，那你这套照片和复印一起，正好能压到你刚才那个预算里。那一起吧。活动平时也没几个人知道。每一次都不是替我做选择。多少钱？2块5。哦，学生新课今天减5毛。大学新生吧？这么明显？这2天来买水的学生多，一看就像。也是。连这种地方都还能维持同一种风格，不单点人在替我圆场，而是后面有统一的原则，故意卡死角。街边小铺现金不足，非标准场景，非连锁节点。这种地方你们还敢不敢动？那动了没？优惠牌是原本就有的，小店老板女儿昨天确实写了，你查的挺快。因为我们现在不查快一点，容易被他误判成能实时改写现实。他在看什么，知道吗？看我们会不会乱。对，前面他测的是能力，能力强不稀奇，风格统一才像系统方便。废话，我知道是废话。我的意思是，他已经不是在证明有人帮他了。我的东西说下去。如果只是单点资源或者某个很有能量的人脉网络，那今天到河西旧街以后，风格一定会散。节点不同，场景不同，触发条件不同，做事的人也不同。但问题是，无论在学校服务点，这不是随机善意，也不是灵机一动，这是训练出来的统一标准。所以从现在开始，记录方式再提一级。是。当成一个只会被动接收照顾的19岁学生。他现在做的，我是担心他已经快拆出来了。快拆出来不等于拆得完。他不仅在被我们观察，他也已经有能力反过来定义我们。鞋买了没？没看上。服务点那边顺手把别的零屑也办了。确实省了。超市后面还得再进点货，冰柜也得换个大的。既然宽裕了，该查的都查。就是，别总拖着。挺好的，别太晚回来就行。多吃点儿。这菜不错，他们看起来彼此毫无关联，可风格是一致的，力度是一致的，边界也是一致的。吃啊！在想明天还出不出门？明天再说。天这么热，年轻人爱跑就跑，反正丢不了。是啊，现在看来恐怕还真丢不了。我的不是某个人，也不只是某支团队，是一整套成体系的力量。行，那我就自己拆。再是有人在帮我那么简单。从今晚起，开始追问的已经变成另一件事：为什么偏偏是他？正好，省得给你打电话了。手续又过了2样，工商那边今天说的特别利索，连补件都没让我们多跑。结果不到中午就出来了。现在办事的人倒是比以前讲流程了。这么快？可不是。
签证、进货和后头那几个章子都落齐了，我跟你妈就能腾出手去新店守着，到时候你也不用天天往那边跑。你还得多看看。我顺手拍手机吓人家。跟顺利2个字沾不上多少边，可这几天偏偏什么都顺。放心，今天不磨洋工，就是刚切完板，歇2分钟。我又没说你们磨，实际眼睛毒得很，昨天那根线埋高了2公分，都让你看出来了。那不是看出来，是他自己长得太明显。你是来参观还是来组团春游？不欢迎啊！就是这地方不适合班花呼吸，全是灰。别往里走了，待会儿那边还得切板，灰更大。出去一会儿，有事给我打电话。去吧去吧，年轻人出去喝茶，我们这帮老的还能不给你放行？那男生要来，现在却多了白衣女。开新店，恨不得让我离工地800米远，怕我挡事儿。又马上去北青，暑假不是应该轻松点儿？轻松也分怎么轻松。对了，耳壁最近好像没动静了。你怎么突然问这个？那也挺好，少个麻烦。茶杯里的冰块轻轻一响，像某个暂时按下不表的答案。顺路过来看看，给你带了喝的。我来解解闷。货架弄好了吗？开业准备的怎么样？就差最后一点。不错嘛，哈哈，是吧？这里超棒的。你们啊，总是这么热闹。只要见面的频率够高，好啊。朋友圈啊，班花朋友圈不值钱吗？算，记账上。哦。是啊，影子都被拉得好长，不过这光线真的很棒。多拍几张照吧。最普通的暑假傍晚，快开业的小店，和奔向不同大学前最后一点轻松。父母办正顺，那2个女孩的出现也顺得有点太自然。检测到宿主已完成阶段性边界验证，系统评估可开放新任务。终于来了！立刻冒头的外挂，也不是前几天那种只在背后推一把的沉默体贴，而是在他亲手把边界亮出来，把试题扔过去，又确认对方愿意陪他玩之后，这东西才慢悠悠露面。新任务，新店定盘，在新超市正式开业前完成一次有效布局修正。
新店定盘，我手里第一张真正能落地的牌。注：宿主当前主动借势倾向上升。再过不久，那家新超市就会亮起灯，挂上价签，迎来第一批真正的客人。都来了，那就一块儿算。而这一次，率先落子的不再只有他们。引进来再说。你昨晚又熬到几点？不是不会卖，是卖得太顺手，顺手到没人认真算过。看人，学生多的时候放低价组合，居民多的时候放日用特价。我发现你最近越来越不像个人了。爱吃雪糕，好啊，就这么说定了。我先拍张照。走吧走吧，雪糕去。他是在拿开业方案反测我们，他现在真把整条线当实验室了。结果呢？他做的越好，后面权限协同越高。我们不顺手推一把？公开街区人流图，可合法接触的供应链，常规审批顺滑，自然口碑扩散。超出他认知边界的，不给。家里的事本来不该一直压你身上。31%。补充提示：首轮传播应让到店理由与方向足够简单。一个偏热闹，一个偏顺手，你自写的？不然呢？显眼不等于舒服，人一不舒服，脚步就不会停。比我预想的多，这店能成。我做的并不只是一个系统任务。系统发布第2阶段任务。你认真的？任务内容已确认，请宿主选择是否接受。我虽然吃过健体丸，但你是不是对健体丸有什么误解？那玩意儿是让我身体好一点，不是让我原地化身人类巅峰。你怎么不直接让我去和猎豹比起跑？请宿主理性评估任务。结论是离谱。系统，你确定这不是来整我的？或者等下次？是。没有。行。既然要我理性评估，那我就认真看看。完了。这不是让我做任务，这是让我认清现实。能不能跑得体面都是问题。算了，这任务我不接。确认放弃本次任务。人贵有自知之明，我不跟离谱硬碰硬，下次刷新再说。是有些题头题也做不出来。
精细零件这一块还是过不去，也在推进，但真正卡死我们的是制造端。我们能买到的始终是别人愿意让我们看到的那部分，核心不会有人送上门。任务真实有效，可执行，必须完成。是战略节点。他本人那边现在是什么态度？先让他知道，这不是他一个人的任务。为什么必须赢？国际马拉松，这4个字是真能把人看清醒。检测到外部协同力量已介入，宿主当前任务环境发生重大变化。摆烂，现在还怎么摆？我什么都没做，国家局训练安排已经砸到脸上了。你可以怀疑自己，但我们不准备让你退。都扑到这份上了。行，昨晚是国家级接款，今天就给我补一张学校明面手续。昨晚刚把我往赛道上推，今天连校方通知都不齐了。你们效率是真高。已获得现实层面正式入口，建议昨晚我还能说一句不接，现在连招生处都替我把门打开了。既然都通知到官网置顶了，我总得给点面子。竞争强度高，但时间窗口不能太近。他不是职业选手，强行压缩周期只会把人练废。心肺、耐力恢复、爆发、关节承压，全都测。19岁，脑子再清楚，也得有个适应过程。通知与官网置顶已同步放出，宿主已确认查阅，表面平静，根据行为判断接受现实了，仍有明显的无语成分。正常，换谁一觉醒来发现自己要跑国际马拉松，都会先怀疑人生。考虑到他本人尚未完全进入专项流程，目前采取柔性切入，先通过校园关系、基础数据优于预估，将直接上调训练等级。先看，但资源继续铺，我们就先把后面的整条赛道背出来。看了没？看了，官网也看了。离谱吧？挺离谱。和校内长跑虽然跟国际马拉松差得远，基础节奏和适应训练。基础节奏和适应训练我懂一点，现在连现实里的第一个陪跑入口都顺着来了。你这是怕我还没上赛道，先死在训练里？差不多吧。你看起来就不像耐力型。可以。你约跑还自带气氛组，主要是怕只有我一个人显得太惨。航哥，一大早找我干嘛？下午有空没？有啊。跑步去。不是哥，你受什么刺激了？要参加国际马拉松？什么？你确定吗？来不来？来，这种离谱热闹我必须看。国际马拉松到底有多离谱？我当然知道。我靠，真是来跑步？没有，主要是后路被堵了。哦，没说还有这阵容啊！你现在走还来得及。不是体测，这更像上刑场前最后整理仪容。对对对，就是这个感觉。还行。我主要负责陈述事实。
行，听教练的，我可没资格当教练。你自己活着跑完一圈再说。伤害不大，侮辱性极强。找呼吸，今天不求多快，先看状态。其实长跑这个东西重在参与啊。等一下，我不行了。这才多久？我以为你们说的跑一跑是象征性跑一跑，谁知道你们是真的跑啊！负责精神陪跑。你们跑，我替你们看包。行，你歇着吧。胸前当然有感觉，胸腔发热，腿部发酸，身体当然有感觉。更扎实，还行，还行，就是暂时还没想罢系统。什么？真没系统练过长跑？学姐觉得我像装的。你很多时候都像装的很随意。不是吧？你们真跑了这么多？我刚刚坐着都觉得累。啊！我这是战略性保存体力。你这个状态比我想的好多了，至少不是上来就宣判出局。昨晚之前我也差不多是这么想的。自然状态下首次公开跑步测试，其中一人中途退出，目标5公里跑表现优于预估，基础不是从零开始。心肺反应也比普通新生干净得多，数据强，在持续刷新，恢复区间不算差。现在只能说明他有被往上推的基础，不，现在只能说明他昨晚那句这题太离谱，未必全对。另外，继续观察他和2个女孩的互动，是不是还会借他们继续自然推进，是另一回事。但别碰他身边这几个人，顺着看，不要抢答。怎么了？先别想了，今天就到这儿。行，确实已经有人替我铺了，可真正踩上去的那双脚还是得是我自己的。国际马拉松，现实已经先替我鸣枪了。没事，我能跟上，一点都不费力。高马尾女孩落下半圈，没想到呼吸这么稳，比我第一次跑5公里时状态还好。她一直跑得很稳呢。那就继续吧。看来是我多虑了，那我们继续，慢慢跑就好。跑完了，我都等半天了。谢谢。跑得有点累了。是啊，谢谢你。大家一起真开心。还好，就是有点累。喝口水你。我去，你这状态不对劲啊！以前跑2公里就喘得不行，今天5公里跑完，居然比高马尾女还轻松。跑起来稳得很，我都有点佩服她了。要不咱们再跑2公里，趁热打铁。再跑就过量了，下次吧。已经很不错了，先回家休息吧。别再跑了，我也得回家了。组长汇报情况，目标已顺利唐城5公里跑步，全程状态轻松，呼吸平稳，跑完后无明显疲惫感，体能表现远超预期。汇报，周一航5公里跑得很轻松，现在看来这份担心可以放下了。
真没想到他体能进步这么快。之前我们评估他最多能勉强跑完5公里，没想到还能这么轻松。看来是我们低估他了。从他的跑步状态来看，心肺功能和耐力都很不错，有很大的提升空间。进行系统训练，说不定能靠自己拿下训练考核的第一。近期就启动体能训练，我来调配教练团队，自然的接触到周一航，不要引起他的怀疑。陪跑、加量、拉距离，10公里已经渐渐成了固定乘客。还能跟？你这问题问了3天了，现在看呢？现在看你不像嘴硬，你像藏招。什么？学姐，造谣犯法。第一天你跑到4公里，步频还乱；第二天你知道怎么省摆臂，今天第8公里，落脚点比昨天还稳。这是领悟快，都没露出来。露什么？你明明就知道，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那你总不能是这几天突然开窍吧？你现在特别像那种考试考满分，还说自己只是随便写写的人。我是对自己的身体状况有清醒认知。第几天了？天天10公里，谁家大学新生开局就这么卷？还国际马拉松，累死我了！我负责在终点替你们收尸。真要出事也是你先倒。可越是这样，这条路越显得太顺了。这人不是普通跑友，像在等什么？等一个能自然接近的机会。未发现异常，持续监控。收到，行动继续。明白。他又跟上来了。确定？这不是巧合。往那边带。他还在。不管他是什么来路，这种接近方式都已经越界了。过去直接说有人尾随。然后就沿着这条路线跑过来的。那为什么偏偏贴着我们这条路线移动？你确定？他控距很精确，提速减速，这说明了什么？他有备而来，位置和节奏都是算好的。我们会加强监控。谢谢，他很危险，不能让他跑了。我们不认识他，麻烦您帮我们核实一下身份。对短期专业培训，不过方式可能没选好。那他说的培训你知道吗？也不知道。针对有潜力的年轻选手，会有专业教练指导。您从我在公园跑几次，就能判断我条件不错，基础表现很明显。一路跟着，跟到保安亭前，您本来就知道我是谁。有事不能先打招呼，跟年轻学生玩这套。至少刚才那种方式我们不接受。真正想挖人训练的人，不会先学怎么跟踪。不然我登记了。不用了，
我不喜欢这种被人安排好的训练机会。抱歉，是我唐突了。别自己硬扛。谢谢师傅，谢谢。麻烦您了。而是这个尾随者居然真的能掏出一张足够体面的身份，有人在看我，而且看得很认真。你刚刚那句“您本来就知道我是谁”是什么意思？就是觉得事情太巧。巧在哪？公园里就正好冒出一个专业运动员。节奏是收着的，那不是自己晨练的跑法，更像在控制体能，随时准备切换节奏，也是故意让我们看见，好让后面的接触更顺。判断已经完整，我们先把他当成了可疑人物。不知道。啊，没事。你脸色不太好，比我想的热情。你还有心情开玩笑？不然呢？哭？本来就说好了一起练。行。接触失败。目标警觉心比预估高。我按原计划控制距离，准备在合适时机搭话。结果他们直接把我带去了保安亭，去和3个学生玩控拒尾随。你倒好，直接把试探做成公共安全事件。刚收到新消息，说东门外新开的运动服务点报名了一个马拉松短期培训班。培训班？开班时间就在这几天。查这个班，法人背景、教练资历、合作方有没有上层赛事资源，全部拉出来。不干净，先把风险排掉，别让乱七八糟的人碰到他。后续不用你了。摸自己的底，看这副身体能不能扛住后面那场离谱的国际马拉松。保安亭里掏出证件，连培训邀约都送到了我面前。这条路的尽头已经站满了等着看我的人。他以为自己刚刚在保安亭前成功拒绝了一次接近，可真正的棋局才刚刚从明面撤到更深的暗处。他面前的门也许不会再有一个可疑的中年男人跟在后面，更自然，也更难拒绝。挡得住一个人，却挡不住已经开始向我收拢的整张网。这个好像还行。你不是正想系统练一下吗？听起来像买课送水杯那种。别小看这种短训营，跑步最怕瞎练。你现在体能长得快，但动作、步频、配速都还不够系统。有人盯着改，提升会更快。看看不要钱，要是太离谱，我们就走。我最近的状态确实越来越顺，顺的有些过头。进去问问。几位是想了解马沙通短训班吗？我们这个班刚开新期，主打体能提升、步态调整。有教练简历，几位可以先看。
不走那种夸张包装路线，主要做实操。女生也能报吧？当然可以。其实男女都一样，主要看个人目标。定金1000，开班后补尾款，名额有限，最近报的人挺多。你一起。你这不是商量，是通知。反正你跑都跑了，差这一点系统训练，至少比你自己瞎琢磨强。还是说您本来就知道我是谁？没什么，就是觉得我最近跟跑步挺有缘。那不是正好吗？两位回去等通知就行，开班时间最迟今晚发消息。这么快？我们最近正好在整合班次，所以确认名单也快。这班还招人吗？招的，您想先了解下。刚才那几个学生也报了2个。现在年轻人还挺有运动意识，能吃得消吗？谁知道呢？不过他们自己挺积极的。确认了，目标报名了商业街那家麻沙通短训班，普通民宁班，规模不大，教练团队一般。明白。像一枚刚被人捡起的棋子。教练水平怎么说合格？真让他进去练，效率太低，而且不可控。那边学员多，人杂，什么人都能碰到他。具体说，团队保留攀班班外壳，内部全部重置。理由可以有很多，班次调整、人数不足、场地升级、课程合混都可以用。只留下最关键的人，一个人选。为什么？教练团队呢？换成国家级精英。别太张扬，但要足够专业。训练长度必须贴着他的上限走，让他感受到真实提升。我给他织一张看不见的网。不是，是给他一条舍不得离开的路。装成班内学员，维持自然度。明白。所有细节必须像巧合，不能像手术缝合。明白。他不是喜欢自己选吗？那就让他继续选，只不过后面的每一步都由我们把路铺好。两位找谁？找你。谈个合作。什么合作？你们要租我这班1个月。你们这不是租，是买我命吧？我这就是个小班子，哪值这个价？不重要，重要的是你愿不愿意配合。学员怎么办？教练遣散，违约补偿我们出；学员退费，额外补剂也我们出。你只需要配合把班转出去，别问太多。行，我配合。铭记。他忽然觉得自己牵出去的不是一个，而是一扇门。场子拿下了。队长，设施太差了。设施太差。接手的教练团队看过原场地了，恢复器材都不倒掉。为一个2周短训班，这帮人还挺讲究。满足他们。场地不够呢。设备不够就换新的，实在不行，不是为短训班，是为让他觉得只是个短训班。昨天听起来只是个正常解释，今天再看，却像被人反复打磨过一遍，光滑的没有任何棱角。
怎么突然就剩这么几个人了？想我们运气是不是太好了？一交定金就拐上小班课。那你还不偷着乐？明天先去看看再说。所以设备升级了一批。先做基础评估，我不会一下把强度拉满，先看动作，再决定方案。保持同步，手臂摆动，注意肘部角度，看落地点，用前脚掌，呼吸节奏，跟上我的手，再快一点，手臂摆动要更协调，呼吸引导节奏。女生那边这期人数不足，分组做了调整。你们本来就熟，搭配起来也方便。那挺好，不然我一个人还真有点不适应。训练精准，马尾女儿刚好留下。当这些事一件件站在一起的时候，巧合本身就已经不像巧合了。你没有必要藏着跑，你真正舒服的步频不是现在这个。我没藏，是吗？放开，再来一组。可以，在家办公里恢复跑。你今天怎么跟较劲似的？试试自己上线，结果呢？结果挺好。对了，带出过什么厉害的人吗？也没有特别厉害的，就是口碑还行。赞助吗？哪家赞助？随便问问。怀疑这里。也许是我想多了，总不能全世界都围着我转。先练吧，难得有人免费替我揪动作。表现明显排除，训练配合度提升。对场地和教练有怀疑，但警戒强度正在下降。不是下降，是他在让我们以为他下降了。那就继续。像一枚已经落进棋盘中央的子。有人在帮我，这点几乎已经可以确定。可他们为什么帮？想把我推到哪里？又在等什么？还都藏在深深的地方。发什么呆？想是想什么？想我这次大概真摆不烂了。本来也没摆成功过。既然这张网已经铺开，那最危险的就不是身在网中，而是还自以为站在网外，想借一切体面的方式把我一步步推上去。那我不如顺着这张网往前走，看他们到底舍得给我多少资源，看这场围猎的边界在哪里，也看我自己究竟能借这股力走到多高。明天继续。继续。而在那影子之外，一张更大的网正在无声收囊。只是这一次，走在网中的人已经不再只是猎物。体面是吧？既然你们想看我能走多远，那我就先看看，你们到底敢把我拖到多高？你好，请问是周一航同学吗？是我。因场地临时调整，今日集合地点由园丁训练中心更改为湖都刑场东三门。请您于上午9点前到场，携带报名表、个人证件。虎都停尸场东三门。为什么改？是统一安排？这个我不太清楚。您到场后会有老师统一说明。
你接到通知没？你也收到了。可他连我报名时留的信息都对得上，这语气怎么感觉在查岗？你这语气像是准备去查账。我就是要去查账，不亲眼看看，我总觉得这事儿离谱的睡不着。都改成这样了，不去反而更奇怪。我也这么想。那校门口见。那校门口见。行。对了，我刚给学姐发消息，她本来今天要找我，要是路上碰到她，我把她也拖过去。带个懂行的，是怕我被人卖了。主要是怕你被卖了，还跟人讨价还价。谢谢你对我的高评价。昨天那个人失败了，今天就换了一种更体面的方式。你们还真是不肯空手回去。你也来？陪他，看你有没有被国代爹偷走的潜质。那你们今天最好把我看紧点。这么轻易带走，昨天在保安亭前就不会问出那句您本来就知道我是谁。走吧。前方路口请直行。前方500米右转。我现在开始怀疑他不是包得起停车场。是停车场本来就在等他。你们倒是越铺越大了。站姿不对，不是像，就是练过。高马尾女孩可以进。不下场训练？规定如此。跟我们一起来的，就在边上看看，不影响训练。要不您问一下老师。一名陪同人员未报名，申请放行。是。可以进。谢谢。不是上级，是指挥。来都来了，看看他们还给我准备了什么。上车，我送你们去田径场。太夸张了吧？场地大，走过去要一会儿。感觉被这里吞没了。这里太大了。前面更空旷。应该有吧，我主要负责接重。人多吗？这个得问老师。水平应该挺高。来这儿的教练水平都不会差。今天看台怎么没人？今天活动安排少。少到整片转馆都空着。司机不是不知道，是不被允许知道或者不被允许说。我怎么感觉他们不是来参加军汇演的？不是感觉，他们太整齐了。体型、晒痕、站姿、抬头的习惯，都像一个系统里出来的。体校生各有各的专项习惯，这些人像是在努力装普通，但底子太像同一批训练出来的。找来的人太显眼，小声点。再显眼也比没人强。临时哪给你变18个学员出来？你以为他听不出来？让我找一堆真学生陪跑吧，真学生更容易出岔子。是有人为了让我相信这里够专业，直接把戏台搭到了骑射场里，国监机伪装，结果输在群演太像兵。你们就是今天的新学员吧？欢迎，场地临时调整，辛苦你们多跑一趟。改到这里，条件好点，训练效果也更好。
我们这个班规格挺高啊。还行，赞助商很大方，合作方支持。具体商务这块不归我们教练组负责。报名表上我记得没这么多人，还有一部分是候补名额。我还以为来错地方，进了什么集训队。年轻人想帮你不错。学员一个个长得比我都像能跑20公里的。热身吧，训练安排待会儿统一讲。这还要热身？我感觉他们比咱们更需要解释。别急，让他们先演。肩关节、平髋部、弓步拉伸。他们这样真的不怕一眼被看出来吗？觉得一般学生看不出来，那浅灰少年呢？再赌他就算觉得不对，也不会立刻翻脸。这不是来上一节训练课？你基础不错，练过几年，最近才开始跑，领过挺快。可能我比较怕丢人。你们不是来骗我参加培训，你们是在评估我会不会接受被安排。这帮人收队比我们君君教官还快，所以才说太显眼。到观光车接送，再到田径场上这群教练和学员，所有人的目标都只有一个，让我留下来。大家按顺序来，不用着急。我们会根据每个人的基础制定后续训练计划。会练？你不拦？为什么要拦？他现在进去，不是信了他们，是他也想看看这群人到底想把他带到哪一步。不是国家在给我铺路，是国家已经走到我面前，假装这条路原本就归我。既然你们想看我，那我也看看你们到底值不值得我配合。这不是运气不错的陪盘变，更像一个准备过头的现场。不像是临时租的。不是不像，是根本不可能只靠5000块的短训班撑起来。各位集合。后续课表不会频繁变动，你们按通知时间到场，剩下的事由我们安排。先别过去。怎么？那几个人动作太规整了，不像零基础报名的，更像是配合训练场景的人。费用5000，后面会不会变？不会。场地、器材、教练全算在这5000里。确定，全算，多少就是多少，不会中途加课，不会强制增项，也不会用别的名目补收费。答得太快了，不像解释，像早就知道我会问这个，所以才更怪。你问，第一周你怎么分层？按配速还是？但不会只按配速粗分，新手容易被配速迷倒，恢复能力、动作经济性、呼吸效率都要一起看。同样是10公里能跑完的人，训练重点怎么排？前者先修跑姿和节奏感，降低无效耗脑，后者才谈进阶耐力。窗口呢？看训练量和损伤史。过系统跑量的人，强刺激后至少48小时观察下肢反背，不会照抄普通学生模板。你以前练过，还不是瞎练。
但提升速度异常快，你会怎么判断？先看他的上限，再看他愿不愿意认这个上限。不是在回答他，是在回答我。不错，但说得出来不代表真带得出来。有道理。越专业，如果他们真有这种水准，为什么偏偏来带我们？你想退出？教练一看就不是普通人，你们说这是短训班，我很难信。我们只是想确认这里到底是什么地方。你们要想让人安心，至少得拿出能让人信服的东西。你以前跟过别的顶级教练？怎么？你什么意思？你现在就打给他，问他认不认识我，我够不够资格站在这里带你们？您说，他到底是谁？耳见到他的。一个短期陪伴吧，他的水平不是水平的问题，他带的不是一般队员。真要说，他能出现在你们这种短训班里，本身就已经不正常了。抱歉，是我误会了。如果那个短发男人是真的，那这地方就绝不是单纯拿来挣钱的。他们真的不是普通教练。你们交的钱只是培训费，是我们能接受的价格，不是这堂课真正的成本。真正付钱的人另有其人。我还能报名吗？你还真要报？我当然想跟着练，而且刚才那通电话值这个决定。器材是配齐的。他想报就报。可以。不是我忽然热血了，当这种级别的资源摆到面前时，人会本能的明白，这不是随便给的。有人信了我，而且信得比我自己还早。我不退出。那就开始吧。自己是在花5000块买一个训练资格，可他才明白，这5000块更像一张门票，而是一道早已悄悄为他打开的门。第一届最上面，果然是我。第二组白短外套女。甚至不是跑姿，而是我对这件事的承受力。